从小失去了妈，难道这种仇恨你真的能放下？我跟你说，我妈没去世之前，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。等我妈走了以后，我爸一直要再娶，我反而成了外人。没了妈疼，当爸的怎么懂得去照顾孩子呀？是啊，阿姨，你知道吗？我从小就渴望有一个温暖而完整的家。知道你的心，真的是知道。